大家下午好。那我们现场有一台 Lancer R-X 的，因为方向盘异音，所以我们检查了一下，发现应该是它的方向机小齿轮的异音，因此我们准备帮它拆装小齿轮，看看里面的齿轮损坏的状况。那我们跟着镜头来看这一台 Lancer R-X 方向机小齿轮如何更换。我们来看一下内装，这个部分我们准备拆装方向机的小齿轮，下盖已经拆下来了。我们检查一下需要什么样的工具，先做准备。那我们准备拆装。我们看一下这台 R-X 的方向机柱的小齿轮，那马达在上方这里。那一样2颗螺丝，但是里面的螺丝很刁钻，水管又在这里，所以如果要 DIY 的客户一定要小心这里，非常的烫。你要车子能再做，不然就像永爸这样烫的整个手都受伤了，不得不戴手套。那因为里面这颗螺丝真的不好拆，它藏得很里面，这边这颗螺丝很刁钻，没有角度，所以要慢慢拆。这里就比较不建议 DIY 了，因为不好拆，怕大家拆不起来。那远爸一点时间拆一下，待会再拍照片给大家看一下。好了，我们花了一点时间，它这边拆下来了，这个已经分解了，里面应该坏得蛮严重的，因为马达卡在里面拿不起来，所以我们还是一样不建议 DIY。如果要 DIY 的话，要整只拆起来会比较好施工，因为这个角度太刁钻了，所以没有任何的空隙。如果要尝试 DIY 的人也可以尝试一下，但是一样不建议。那我们透过内视镜来看里面的状况，我们使用内视镜检查里面的状况，都是绿色的屑屑，非常严重。那我们先要把里面清洗干净，之后再安装新的小齿轮。我们先清洁一下，我们透过风枪清洗里面的屑屑，清洗后我们检查一下内部的状况。那确认里面都清洗干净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安装了。那里面这边都已经清洗干净了，确认里面都没有杂质了，很干净。那我们更换小齿轮，我们看一下这新品里面有绿色的缓冲垫，那这个已经坏得很严重了。安装，那我们安装好了，这里面已经干净了，整个都已经组装上去。那我们可以安装马达总成了。好了，我们组装完成了，看一下藏在飞场的里面，完工，维修完成。那我们感谢这位来自桃园的 Lancer R-X 车主。那更换小齿轮之后，他的问题已经改善，底盘的异音已经解决了。那现在已经回桃园了。那我们感谢这位车主。以下的施工步骤是我们针对 Lancer R-X 方向机小齿轮更换的步骤细节，大家看了如果有不懂的地方或是想要了解的地方，都欢迎底下留言，想了解让永爸来告诉大家哦。